台语有一句俗语在讲：“垃圾吃，垃圾大。”听起来好像是随便养养就可以，但其实意思是不要把孩子的环境和饮食弄得太过干净无害。偶尔接触一些微生物，反而能让孩子更健康强壮。疫情结束之后，大家的生活纷纷恢复正常，然而孩子却正在面临免疫负债的威胁。什么是免疫负债呢？每个孩童的免疫系统好像是尚未建造完成的城墙，需要不断接受挑战，发现弱点，而后加强防御。所以接触到不同的病原体是让免疫系统成长茁壮的重要关键。当然，这并不是要刻意让孩童生病，但在日常生活中，接触到各种病原体是无可避免的。在疫情期间，由于大家都比较重视卫生，戴口罩、勤洗手、严格遵守社交距离，不仅有效地控制了 COVID-19 的传播，也减少了其他传染病的传播。听起来好像是好事，但对于免疫系统尚未成熟的儿童来讲，等于是在疫情期间都处于相对没有病原体的环境当中，免疫系统没有机会历练充分的训练。而在疫情解封之后，大家的卫生跟生活习惯恢复正常，所以环境中的病原体数量也回升，但缺乏训练的儿童免疫系统，使得过去常见的流感病毒、肠病毒卷土重来时变得更为脆弱。这种现象我们称为免疫负债。2024年夏天，肠病毒、呼吸道综合病毒、新冠肺炎、梅浆菌、流感的传播在儿童之间流行，而这种状态可能要持续到2025年。在2024年的流行当中，梅浆菌是值得特别关注。梅浆菌是儿童及青少年常见的呼吸道感染。由于梅浆菌肺炎跟典型肺炎比起来比较轻微，而且少有呼吸急促的现象，所以被称为 walking pneumonia 行走肺炎。梅浆菌过去都是用红霉素即可有效的治疗，但是台湾在2019跟2023年的大流行中，我们发现70%以上的梅浆菌已经对红霉素产生抗药性，所以除了医师要知道，全民也要注意如何合理使用抗生素，才能避免抗药性细菌的发生。随着时间的推移，免疫负债会逐渐解决，但多重抗药性的细菌和未来潜在的未知疾病仍然是我们长期面对的挑战。我们无法预测下一场挑战何时来临，但为了保护孩子们的健康，我们必须时刻做好准备。从疫苗接种、卫生习惯到抗药性的研究，每一项措施都至关重要。通过积极防患和持续的医疗进步，将具备应对未来健康危机的能力。